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Maggie，一名中国的短剧制片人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这是我的第一个视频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刘医生，我看你可怜把你留在苏家，你怎么能做这种事儿啊？你可能在 YouTube 上刷到这样的剧，竖屏的1分钟一集，悬念不断，很狗血，但是吧，又忍不住想看下去。这就是在中国地区风靡的小程序剧，很多人又称它为短剧，在海外呢被翻译成 short play、micro dramas、short dramas or mini series。小程序剧在2023年在中国的总充值量为374亿元人民币，约合51亿美元。相比之下呢，2021年该市场在2年内增长了近100倍。短剧为什么能在中国迅猛发展呢？在这个视频里，我会介绍什么是小程序剧，它有什么特点，并分析为什么它会如此火爆，以及短剧出海的可能性。第一部分，什么是小程序剧？小程序剧是一种在中国的社交媒体抖音、微信上播放的短剧，每一集时长一般为1到2分钟。一部剧是80到100多集，现在也有30集左右的短剧了。这些剧通常有非常吸引人的故事，比如情感纠葛、家庭伦理、扮猪吃老虎，完全颠覆了传统电视剧的观看体验。它有什么特点呢？特点一，内容上短小精悍，叙事紧凑，每一集的结束几乎都是一个反转，吊足你的胃口，让你忍不住一口气刷几十集。我认为小程序剧的本质就是多巴胺，说好听一点，这属于情绪经济。特点二，内容重复度高。看多了同一类型的短剧，你会发现满满的都是套路，来回来去讲的好像都是差不多的故事，要么就是把男的换成女的，要不就是现代换到了古代。但是呢，你又很想看下去。其实这是有原因的。简而言之呢，就是多巴胺的成瘾机制导致了观众会搜寻相似的内容，来再次获得同样体量的多巴胺。所以呢，不是制作团队要拍这样重复的东西，其实是观众想要重复的东西。特点三，拍摄周期短，成本低。从24年底的市场来看，一部100多分钟的80集的短剧，拍摄成本约为40到60万元人民币，大概是5.5到8.5万美金。拍摄周期为6到12天，后期约为30天，也就是从筹备到拍摄完上线，大概就是2个月的时间。特点四，主要收入来自于观众的直接充值。比如说我自己花钱拍一部短片，那放在 YouTube 上，那么 YouTube 如何帮我盈利呢？在开通了广告分成的情况下，我的收入就是广告收入或者是观众打赏，对吧？小程序剧的盈利模式是观众直接付费，在中国的微信和抖音里是可以直接跳转进入一个小程序的，这就是为什么这种短剧叫做小程序剧。每一个小程序都是一个剧场，而观众是可以在这些剧场里直接充值付费的。你要知道，抖音里有10亿的活跃用户，这可是一个非常大的市场。举个例子，这部名为叫《无双》的大爆款，据说充值了2个亿的人民币，大约是2739万美金。看到这里，你也许会惊讶，拍摄才8万美金，回报是2700多万美金，这不是赚翻了吗？其实不是的，因为有一个东西叫做投流。我们在介绍投流之前，我先介绍小程序剧里的主要参与者。一个呢是制作方，另外一个呢是平台。大多数情况下呢，制作方只负责生产短剧，而平台负责出剧本，并把制作方制作出来这个剧放到抖音或者其他的地方进行投流，最后赚到的这个钱，这个利润跟制作方进行分成。那投流是什么呢？你可以理解为是一个广告投放。我们打个比方，抖音是一个巨大的鱼塘，潜在的观众都是里面的鱼，而你呢，作为平台方或者是投流方，因为平台方需要投流，你作为平台方呢，需要在抖音账户里充钱，然后选择合适的鱼，就是选择合适的目标观众，他是几线城市啊，大概是多少岁啊，这样子，之后装上鱼饵，
这鱼饵是什么呢？这鱼饵就是短剧的切片，大概是几十秒的一个精彩片段的剪辑，或者是一个特别狗血的高燃片段，这就是鱼饵。下了鱼饵之后呢，就开始下钩子钓鱼。比如说你在抖音这个鱼塘里充了100美金投流，当然在中国可能是100人民币。那在抖音把切片推到了潜在的观众面前，有观众想看，他就会点进抖音里的小程序的链接，然后跳转进入剧场。短剧呢，看到精彩之处，大概也就是十几集的时候就要付费解锁了。观众付了钱，就意味着鱼上钩了。只要有鱼上钩，你作为平台充值的这个投流的钱就会减少，在我们行话里叫做消耗。如果这个剧的内容不好，没有鱼上钩，没有人去看，没有人花钱去看，那么投流的钱你放在账户里，它其实也花不掉。比如说，你消耗了100美金，而收到了110美金的充值，那么 ROI 就是投资回报比就是1.1，那么对你来说就是赚钱的，起码不是亏钱的，你就会继续投入。比如说，继续投入1000美金，只要 ROI 是正的，那么理论上说你就可以继续加大投入。当然，作为平台，你需要把场地、员工等等成本都算进去。从目前24年底的这个中国市场来看，由于大家越来越内卷，ROI 其实能达到1.2就已经很不错了，一般能达到1.1的话，就会继续往下投流。如果一部剧花了100美金测试，没有人看，没有人充值，ROI 低于1，平台方在大多数情况下都不会继续投流，那么这部剧就失败了。理解投流后，你会发现真正赚钱的是谁呢？其实是抖音。花了投资人的钱，制作方可能会赔钱，因为投流投不出去。小的平台方如果没有足够好的剧，投不出好的剧，你的场地、人工成本各方面都要花钱，其实也会赔钱。在这个游戏里，只有抖音是稳赚不赔的。特点4，观众为下沉市场中老年观众，一般呢是3、4、5线城市的35到50岁左右的人群，有很多是宝妈、个体户、小老板。这部分人呢有大量的空闲时间。当然，中国的市场变化非常快，现在也有越来越多20多岁的年轻人开始充值看剧了。特点5，小程序剧分为男频剧和女频剧，这个分类呢是从短剧的分类里来的。男频剧就主要是给男性观众看的，大多数讲的都是一个背景非常非常牛的人物，但是由于各种原因呢，在外人看来，他就是一个社会地位很低的人，比如说是保安或者家中的一个赘婿。一开始呢饱受欺压，到后面身份亮出来之后，去打脸前面所有欺压的人。所有男频剧扒开来，其实都是一个套路，就是扮猪吃老虎。女频剧呢，分为甜宠、霸总、萌宝，这些剧相对男频剧来说，文化差异呢没有这么大。大家在 YouTube 上看到的，可能更多的是这类剧。第二部分，小程序剧为什么会流行？我认为小程序剧的成功并非偶然，我从几个维度来分析。第一点呢，就是内容经受过考验，这里不得不提中国的网文了。我不知道观众们有多少看过中国的网文，看过的可以在评论区里给我留言。我个人确实是几乎没有看过，但是据说看过的人欲罢不能，被里面的想象力所折服。其实小程序剧就起源于网文。当时的网文网站是什么呢？作者写个50多集、100多集，读者如果要继续往下看的话，就要收费了。抖音起来之后呢，网文网站开始在抖音里投流，这个投流咱们之前介绍过。一开始是用图片剪吧剪吧做一个非常简陋的视频，吸引人跳转，点击这个链接跳转到网文网站上来看这个网文小说。后来他们发现，好像这个短视频流量挺高的，为什么不直接拍一个剧呢？再加上抖音上可以有小程序剧场了，就可以让观众直接付费了。那么中国的小程序剧就是这么起来的。其实很多小程序剧的套路，很多短剧的内容就是直接照搬网文的套路。在网文的世界里，这部分内容已经实践过，是成功的，而小程序剧只不过是视觉化的网文。第二点，内容满足了当下观众碎片化时间的需求。
很多电影、电视剧，即使在手机上观看，也需要观众沉下心来去看他们的画面语言，才能得到一些关键信息。但小程序剧不是的，很多内容是通过台词说出来的，这可以让观众随时的观看，随时放下，以此呢来填充自己的时间。我曾经在一个3线城市买苹果，我看这小超市的老板在那儿看短剧，我把苹果呢递给他称重，他不会像我们传统的看网剧一样，这个手机上一点暂停，然后待会儿再看，他是不暂停的。他给我称完苹果，然后手机放在那里，称完苹果之后呢，他接着再看。你会发现小程序剧是随时可以接上剧情的。第三点，顺人性。曾经有个中国的杂志采访我，问人们为什么会看小程序剧，我脱口而出：因为闲的。难不成还有什么高大上的理由吗？人们看小程序剧就是为了打发时间，在情感上得到解压的。如果说健身、读书是逆人性的，那么小程序剧就是顺人性的。如果你是一个中国文化和心理的研究者，我真的推荐你看看中国的小程序剧。通过这些剧，你可以观察到中国最广大的人在想什么，他们在焦虑什么，其实也挺有意思的。我举一个例子啊，有一个爆款剧，讲了一个离家多年的家中老大姐，回到家里给老父亲祝寿，被他的二妹、三弟嘲讽，说他穷，说他买的礼物不值钱，说他3个儿子都是废物，都是穷光蛋。后面的剧情就是大姐如何打脸她的亲戚，让他们认识到大姐的地位其实高不可攀，是这些亲戚惹不起的人物。我相信啊，中国很多的普通的妇女身边就有这样攀比的亲戚。这些妇女在春节回家过年的时候，不得不听着他们亲戚们的冷嘲热讽，受尽他们的白眼。如果这些妇女刷到这部短剧，他们会很容易带入剧情。亲戚们嘲讽的话，其实就是他曾经听到过的，在现实里他没法反驳，只能默默承受。但是在剧里，你会看到他的七大姑八大姨，到最后都会跪地求饶。这样看着是不是特别解压？经过这几年的疫情，很多普通人的日子都不好过，很多的情绪需要被疏导。小程序剧是一种疏导的方式，在咱们生活里有很多情绪疏导的方式，这个短剧只是其中的手段之一。说到这里，我想到国外有一款短剧软件叫 Quibi，曾经拿到17.5亿元的投资，但是很可惜啊，8个月之后就关闭服务了。我觉得它的问题是在于，它并没有想清楚短剧的本质是什么。我之前在文章里，我之前在视频里说过，短剧的本质是多巴胺。QB 还是用传统的大电影的思维在做短剧，做精美的画面，搞明星效应，这就是为什么它没有能够做下去。而中国这些低成本的狗血短剧却跑出了一定的成果。后面如果有可能的话，我想单独开一个视频谈一谈我的想法。那观众朋友们，你觉得 QB 为什么会失败呢？可以在视频下面留言探讨。第四，发掘了被忽视的下沉市场和中老年市场。首先啊，中国的电视剧、网剧大多数关照的都是年轻人，很少有下沉市场和中老年市场喜爱看的故事题材。再加上审查等因素，网剧、电影的内容拍的是中规中矩。一方面存在着巨大的市场空缺，另一方面呢又存在着题材的空缺，两个因素相结合，就导致了短剧的异军突起。第五，试错成本低，可以及时根据市场调整内容。传小考掉头，小程序剧的制作成本低，平台可以根据市场的反馈迅速调整剧本的方向，迭代内容。1、2年前流行虐爱、强制爱，现在又开始主打中老年市场，出现了很多家庭伦理剧。第六，平台算法的精准推送，小程序剧的成功离不开平台算法的助力，比如微信、抖音等。这些平台通过算法推荐，把短剧推送给目标观众，迅速扩大了它的影响力。第三部分，小程序剧的全球化潜力。那么中国的小程序剧能否有机会走向全球呢？我认为绝对有潜力。首先，短视频平台已经成为全球化的主要载体，比如 TikTok、Instagram Reels 等，他们的用户习惯跟这个小程序剧的观看逻辑非常契合，也就是说，观众的观看习惯已经养成了。其次，之前提到过，网文已经验证了这些故事的套路是可行的，网文出海的模式已经走通了，小程序剧无非就是视频化的网文。再次，
小程序剧的本质是多巴胺，如果你把它看作是一种情绪经济，那么这种情绪经济在全球范围内的需求是很大的。那么短剧出海是否会面临挑战呢？肯定有。首先，语言和文化是一个重要的挑战，字幕翻译、AI 声音克隆等方式可以帮助海外观众理解短剧的内容。其次，中文在线等中国公司开始推广短剧 App，并拍摄海外短剧。他们将已经在中国市场验证过的剧本改编成英文剧本，拍摄成英文短剧。有的剧已经取得了不错的成绩。我后面会单独出一个视频介绍中国出海短剧 App，也麻烦大家催一催更，鞭策下我创作内容。好了，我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对中国的小程序剧有一个初步的了解。如果你对短剧感兴趣，或者想了解更多中国短剧的内容，欢迎点赞订阅我的频道，在评论区写下你的想法。最后，如果你是做海外社媒运营、海外投流，或者是对短剧感兴趣的 KOL、投资机构，也欢迎与我联系，我们可以探讨更多的合作可能性。谢谢大家。